2000万越南盾可以用多久？广西老表说要报账单，一会给你们看一下。然后我回中国也差不多10天了嘛，老表也没回去啊，他一直在岘港。小江，你觉得2000万能用多久2个月吧。2个月啊。等一下，我问一下老表啊，他2000万花了多久？老表，你不是说回中国吗？怎么没回去啊？舍不得岘港哦，太喜欢了。然后不是直播嘛，然后那个指了个妹子在这里啊，我去玩的时候。我记得那个时候不是你换了2000万吗？对啊。大概用了多少天？2000万10天啊。10天用2000万啊？对啊。你看嘛，这个。看一下你的账单。tháng này 24 triệu 500。看一下。tháng trước bán。这个7月份是吧？tháng 7。7月份的是3000多万啊。然后这个月24啊，没有了，完了。这个月不是才10几号吗？对呀、你回去了，我都不知道消费怎么这么高啊！你摘了还好一点，我们一起做饭吃，我都。真的啊，老表，你的钱都花哪里去了？才10天你就花2000万了。跟妹子吃饭，一顿980是可以，980是可以。就是100万嘛。啊，然后喝个咖啡呀、什么的，去酒吧呀，很多啊。老表太潇洒了，羡慕你啊！气不要抓到我啊！不要，等下我怕被骂、啊。老表，你怎么搞了个摩托车啊？哪里搞的？我在跟那酒店租的呀。租了多少钱一天？130万，130。那就稍微贵一点，但是方便一点是吧？对。在外面租的话，可能就10万、11万啊。对。在酒店住的话就方便一点，就13万。对。2000万，好多朋友们问你是不是去按摩了？按摩啊，按摩这肯定去了呀，这还用说呀？2000万都花完了，你这个哎，我都不知道这么快。省一点。本来上个月30兆还能顶1个月，现在才10来天啊，我都不知道怎么收费这么高啊，越南真的收费很高。老表开支比我都要大。你是不是谈恋爱了？我以为是爱情啊，没想到是个陷阱啊。但我哪？老表太幸福了啊！我回中国那天他就说我要恋爱了。你是不是找了个女朋友啊？没有，也不算是女朋友啊，认识的朋友而已，然后出来喝个酒而已啊。以为是爱情啊，其实是陷阱啊。大概交往了10来天啊。兄弟们，大家以后来越南，不要相信那些轻易叫你老公的女人啊，太危险了。没有，这边好女人也很多啊。对，就看能不能遇到啊。是。老表可能是认识的妹子都在酒吧。对。所以不一样啊，你要去认识外面的那种单纯一点的女孩，懂吗？对，良家的也有，真的。但是我去的地方不对啊，大家兄弟们不要学我啊，不要学我啊，我就是一个反面教材啊。也很多老表说啊，能不能来越南找老婆？真的啊，不要来越南找老婆，真的。现在这边消费也不低了。对。如果你来做生意的话，顺便谈个女朋友，或者来上班，那还行了啊，但是不用专门来做这些事情啊。对，因为很多兄弟带着几千块钱来越南当老婆，那不是很建议。因为像我大哥，他也是娶了越南老婆嘛，5年又不能工作，你再回国内的话，你要想想你自己的那个能力能不能支撑一家人的那个开支，全家的重担。你要结婚，然后丈母娘每年那些什么买的礼品呀，给生活费呀，是不是养一个人的重担，全家的压在你身上啊？所以很多兄弟说娶越南老婆便宜啊什么的，自己心里考量清楚啊，这个是过来人的实话啊。现在消费其实也差不多啊，跟国内的消费是一样的，朋友们。哎，就来旅游一下玩一玩也可以了。老表说今天心情也不太好啊，想我们一起去买点菜，做一顿中国菜吃一下。这个。老表想吃啥嘛？我想吃那个辣猪脚啊。猪脚是吧？行，这个我会做。是，你说的好吃。你不在这一天，我都天天都喝酒啊，以酒借酒消愁啊。是不是天天也吃越南菜啊？偶尔要吃一下中国菜，是不是？对，你回来了，想吃你做的菜了。我看
跟着小江去啊，然后带老表去，咱们一起去买点菜啊。老表说想吃那个猪脚。老表，你现在住的酒店一天多少钱？100块钱啊。100块钱还算便宜啦。还行啊，给我做青旅我做不惯啊，主要是。对，如果想省钱的话，青旅大概30多块钱啊，酒店一般100多的也还可以了。小江说想买双鞋子，鞋子放老家了。现在越南喜欢这种鞋子，因为前几天小江回老家了啊，所以就放在家里面了。老表要买一双不？刚好经过。容易脏是吧？这种鞋子卖多少钱啊？9万。3晚上买的4万，有点贵啊。9万，你们觉得这个鞋卖的贵不贵？你帮我讲价。我帮你讲价。Chị ơi, không được giảm giá. Không có, đúng đây rồi. Bảo về nơi nó không đâu đây nào. Người Quảng Nam mà. Đấy, Người Quảng Nam. đâu đâu. Được giảm giá không? Không. Giảm một chút đi. 老板说不讲价啊，跟他说了几分钟，他说要原价。越南这边很多东西都是不讲价的啊，他跟你说多少就是多少。大概这个鞋子26块钱，26块钱。老表说要搞点生蚝啊，是不是老表要补一补了？伤心了。老表本来以为是爱情呢，哎，老表太专一了，真的啊。不是专一，太容易上头了。买了几个生蚝，3万，6个生蚝，9块钱。老表说要吃个腰啊，吃腰补腰是不是？对啊，刚先补肾了。再买个大猪脚，啊65，这个也要吧？这个可以了，可以了，对，100嘛 ，OK。要不那个脚要这个厚一点要油啊，这种啊。这个吧。在这边市场都是阿姨做生意的比较多，给你们看看啊。在市场做生意都是阿姨比较多。可以了啊，13万的这个猪脚，老板帮砍好了。今天做红烧猪脚，又买了2个菠萝啊，2万5啊，这个有点烂了，换一个吗？7块钱2个。老表，你觉得越南的物价怎么样？这个鸡蛋几块钱10块啊。9块钱7个鸡蛋，一个鸡蛋的话1块2、1块3吧。国内多少钱？在国内一个鸡蛋多少钱？不知道了啊。你们觉得这个消费算贵还是算便宜啊？买菜的话，总共买了100多吧，还行了。老表，这个摩托车的话是50cc 的啊，所以说不需要那个驾驶证的。对啊。大家要来租车就租50cc 的就好了。注意安全啊，表。好的。现在先回店里面啊。老表也是心情不好啊，对吧？所以说做点菜吃一下。对啊，搞点啤酒，猪脚。现在这个店也难搞了啊，现在经营遇到困难了。现在开的话可能赚不了几个钱啊，如果不开的话也不行。
开的话亏人工费啊，不开的话就没有必要租这个房子了。要不然就是要转型了，可以卖吃的，卖螺蛳粉啊都可以。咖啡厅的话竞争太激烈了。我先做饭吧，先做饭吃。已经做好了啊，给朋友们看一下。小江的话让他先回去了，因为他约了朋友，明天还要上课。然后的话跟老表2个人吃啊。老表吃饭。好的好的，哇塞，想念你这个猪脚呀，太好吃了。这个啊，腰花，青菜腰花，猪脚，2个人能干完不？应该可以的，太好吃了，看着太好吃了，都想这么快了，都想这么快吃了。跟老表喝一杯。啊10几天没见了啊，老表经历了很多。化悲伤为食欲啊！喝一点，喝一点。喝一点啊。真的，在越南的话，买点菜自己做饭比较靠谱一点啊。就这么多，如果是在中餐厅吃的话，这得300块钱了。是，而且分量这么大。这个猪脚的话，可能就要干个20-30万了，100块钱。是。再能这其他的啊，再喝点饮料，最少都是200多到300块啊。自己做的话，几十块钱。对。还可以啊。可以。 3个菜，来跟老表还有一个，哟，感谢我求证啊，等你10来天了，终于吃到你做的菜了。哎，老表也不容易啊，这10几天都跟妹子在一起了。短暂的幸福啊，爱情就像龙卷风啊，来得快，去得也快。以为是爱情，好像是个陷阱啊。老表谈了10天的恋爱，值了啊！值啊！2000万谈10天，值不值？你们感觉值不值？老表付出了很多啊，吃多一点。我都忍不住了，太好吃了。赶快吃。猪脚。太香了。越南菜的话也还可以，知道吗？但是每天吃的话就受不了。像越南人也是一样的，你让他去中国天天吃中国菜，他也受不了啊，也要偶尔吃点越南菜。我都要爱上你了，你做菜太好吃了。别，我对男的没有兴趣啊，老表。开玩笑。先吃饭了啊，老表说还没有女朋友啊。吃完了，老表说要带我去撩妹啊。老表越南语比我都要好。去咖啡厅嘛。去咖啡厅啊？去一次咖啡厅看美女是吧？对啊。喝8+1了就不骑车了，等他打个车去。太好吃了。